今天厉害了，我们 TI4 的最新拓展包终于到了，迫不及待的赶紧来开开看。好，首先是这个版图啊，好像下面就没啥东西。这个版图若干，我们待会一起按。说明书一本，应该是一些改变以及一个八人的版图如何拼。这是一个剧情，补充这些剧情，托马斯会比较喜欢。然后这是新的一些种族，待会我们一起看吧。以及两个新玩家的这个指令板，加上之前所有玩家八个的新加的这个英雄跟这个机甲板块，一袋紫色玩家的模型，橘色玩家模型，所有颜色玩家的机甲的模型，一摞小的这个牌，一些新的科技，新的这个手牌，法律科技任务也是一个玩家的科技，我们待会儿看。好，箱子掏空了。既然如此，我们趁着这个箱在，我们先按这个暗板吧。它这个新的星球，这应该是一个新的种族的母星，反面是这样子，绿色背景的是这个种族的母星。新种族的指令，更多这个新种族的指令以及板块，这是这两个新种族的这个母星，然后新的中立星球，每一个板块上都是有两个新的种族，这就是两个新的种族，以及两个新的中立行星，这个还带虫洞，这块有点不太一样了，只有一个新的种族，还有一些额外的标记，中立种族路障中立。这个也像有这个新的这个标记啊，把这个板子先按出来，都是中立跟一个这个路障，但路障那里面也有行星啊，更多这个布边，还有四个这种中立行星，一个这个路障带虫洞，更多飞机，还有两个空白，以及一个哇三个星球集在一起的星系强迫头，这两个是红的，就是空白，这可能是这种高速路吧，你从这儿可以一步到这儿啊，这变变更玄幻哦，我知道了，之前如果你人数是五个呀，比较单数的时候，跟别的玩家之间的距离不一定是固定的，用这种呢就可以把每个玩家之间的距离都一定是相等的，应该就不会像以前那样靠的比较近的玩家会有那个资源补偿的起手了，就可以调整到所有玩家起手的距离是一样的。一个 Supernova， 上面还有更多这个土特产跟钱，步兵又有一个新的这个起始，这个起始星系没有资源，更多这个板子，更多的一些标记，多了一个二，一个四，两个这个政策可能是替换掉，八个人的话肯定是会跟平时不一样，又是这个特殊的这个虫洞，有点神奇，更多这个高速公路啊，正反两面估计都是不同形状的。那摁板大的就摁完了，这种小的标记就不摁了。现在拉近看近的东西吧。好，我们来看这个牌，这一摞像是科技一样的，像是新的科技，每个颜色都可以分得到的新科技。我拿一套给大家看啊，这套就是蓝色的嘛。八张新科技都是比较浅层的科技啊，要么是不需要任何的要求，要么就是要一个，那还挺好的。下一套，这是一种牌，这是一种牌，好像是跟不同的那个类型的星球挂钩的，因为这是之前星球的种类嘛。然后还多了一个这个，看一下，好像有什么效果，星球的事件牌的感觉吧。TS 又变得更难了。看这摞，这摞像一半是法律牌，一半是那个手牌 action card， 就是手牌可以打的。这个像是那个借据啊，这个是那个法律牌吗 ？derivative， 对，这是新的法律。对，这个是之前每个种族的这个借据，每个玩家颜色多了个联盟的，然后这些是本来就有的这种借据，但是新的玩家颜色橘色跟紫色，这是新的这个 action card。手牌，行动牌。对，之前我们那个桌游罐给我们送了一个收纳，不得不说是非常好的质量。一二三四，你们要是需要收纳的话，或者是牌套，都可以去找这个淘宝桌游罐家，他们家这个东西我觉得质量还是可以的。然后这个是
新的英雄派，就之前的种族都会有一个英雄嘛，反正人类的英雄，还有这些开始就是新种族的英雄，还有一些是旧种族的，反正混在一起，又多了个维度。前面几张看起来不像是英雄，从这儿开始像是英雄。哇，这个英雄还是双面的，一张是你起始就能要，之后是有这个 unlock 要求，就有要求解锁，很神奇。每个种族都有新的英雄，这个应该就是新种族的种族科技牌，回头收纳要弄半天。我们来看看这一摞，这一摞像是两个新的玩家的科技牌。好的，这一摞牌，这有一个二级任务牌，每张两分的任务牌，有多了一点选项，就秘密任务，以及这个一级任务牌，就等于任务都被拓展了。嗯，好事情，基本上就是你能想象的东西都变多了，然后你想象不到的东西就给你新加了，神奇。还有一摞牌，这个看上去应该是星球牌吧，两面的星球牌，新的星球还挺多。哇，找星球又变难了。这些都是星球牌，好说也有二三十个呢。这个应该是两个新玩家科技嘛，这反正是一个种族的科技，它是双面的那个机甲，就每个种族都还有这个机甲的高级版。然后你们看，这些都是每个种族的高级机甲，跟自己的那个母舰一样，是有一个自己种族的设计的，这就很酷炫了。海量内容，剩下还有什么看的呢？这个新的玩家的船，八个人玩 TS， 刺不刺激？这个船还跟之前是一样的，但这个颜色我还挺喜欢，这个橘色，这个也是一样的，就不看了。我来看这个吧，这个是新的这个机甲，每个颜色都有。来看那个机甲长什么样子，哇，感觉会不会很容易倒？长这个样子，每个颜色好像是有一二三四四台。来，我们来看这个八个玩家的这个旁边板块，它这个分一二三级，应该就是英雄有三个阶段，分别是探员、执行官，还有这个英雄机甲，这就是有不同等级的。好，让我们再来稍微拉近点，看看新的这个种族，这个长得跟奥创一样的。啊，这又有一个游牧民，之前有个四海为家的兄弟，他们会不会很像？然后这有个鸟人，哇，是心心念的鸟人来了。哎呀，看这个黑豹，瓦康达 forever， 哇。有点意思，哥斯拉他们还能开船哦，哎呀，这个有点酷。这有个长得带翅膀的。OK， 好，那么我们 TS 的这个拓展包我们就开完了。这个可能真不能第一时间玩，但我们有朝一日能玩上的话，我们会在杂谈里面聊的。那么杂谈里面见，拜拜。